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果果 Weekly， 我小飞。各位啊，过年啊，新年快乐！今天就是500块简单的打台之旅。那我今天要打什么？香水台，给各位看一下。今天香水，好像还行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洞洞。现在过年期间啊，就是还是要给大家看一下一些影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无聊来打一下台，说不定知道我的人应该都知道，是说我就是一个非常爱加码的。500块可能打不过瘾，我等一下再继续加码。希望是不要了，就是可能快速中。500块内，如果我中这一支，我一样抽出来送给大家，好不好？这一支也是，反正500块内我抽中什么中什么，我就是全部都是送给大家。新年快乐啊！那我们就开始吧 ，Go！ 好了，各位500块，我们就要不要像上次一样？先打个几抽，全部打完一起抽，就这样了，就这样决定了。我看我能500块能打几颗，然后我们就一起抽，怎么样？够刺激吧？会不会只打1颗啊？如果也只打1颗，我就认了嘛，是吧？大不了再加嘛。应该不会这么衰吧？就是看看运气的时刻了。大家应该有看到我那时候有去指南宫求个横财运嘛，希望有一点横财运的机会。横财运10，哦，来了，这里有外丢拍。哇，没有，不行。当你发现你自己打台已经开始不顺的时候，我们就越要冷静。唉。放松，有没有？放松就会好一点。我们不能慌，莫急莫慌莫害怕。幸运之神是眷顾我的。弹出来了没啦？幸运之神来！幸运之神来！哦，来了，可以有一抽了哦。没有过电，没有过电就是继续打的时候了。来一个，翻出来啊！这边就是直上直下。我发现这个500块应该会打得很快哦。我打得太快了，放慢一点。有时候打台就是要跟自己稍微讲一下，放轻松。OK， 出货。哇，撞到玻璃，弄就玻璃。来了，外丢拍的机会。没有捏好，各位，我开始慌张了。那安内嘞？来一个，喂！包脱2抽了，各位。哎呦，夹这个，弹过去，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。丢丢丢丢丢，服，完全可以自己配音啊。那我以后那个后置都不用做音乐了。短，那个后置都不用做音乐。这个音效可以吧？短，自己配音啊，各位。好了，3抽了，
过来一点，哎，怎么飞那么远？短，配音啊，忘记配音了。啊，这个不用配，过去一点。我气功。哎呦，这个音效可以呢。咻！啊，跟着我的音效走，好不好？来喽！这个音效是咚蹦，什么是咚蹦？让你们看一下，咚，没有蹦，咚蹦。来喽！哎，来了什么？来什么？咚蹦，咚蹦要来了哦！咚蹦，咚蹦，咚！咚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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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蹦出来了！再一次，咚蹦，没有，好好笑，自己那边很嗨。咻，咚！各位，我再去换200，我看能不能把这一厨8颗清完，好不好？好，回来了，继续我们的音效之旅。咚蹦，咚蹦，公公，这是公公，但是我知道咚咚蹦，咚咚蹦，咚咚蹦，哎呦，好像哦！再一次嘞，咚咚咚蹦。哇，这个没有。来了，咚咚蹦，咚咚。这个嘞，短。哇，好累哦，这样用音效好累哦。咚蹦。这个比较近，再一次咚蹦。哎。过来一点就变咚咚蹦了，咚咚，哇，去哪里？来，短，哎，差一点，口秀，哦，大家应该觉得我很吵，好啦，不要闹了，咚蹦，咚蹦没有出来。哎，在怕啥回？袖孔啊，袖孔，可以，袖孔有用。拱，咚蹦，来喽，咚蹦，咚蹦。咚咚蹦，最后一个10块了，打了个寂寞。6抽，好，各位，我们就先来抽吧。我今天打706颗，其实均抽也不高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开始吧。6抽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配率，还行啊。1，先拿着。2。3、4、5、6，哦，好舒服，太舒服了。好，各位跟你们讲一下，它的旁边都会有印章哦。那我们现在要的这个大奖就是多少？900跟899跟900。好，那我们就准备来开吧，一张一张开哈，看有没有印章，没有印章就拜拜了。哎，没有印章 ，no。第2个，印章 ，no， 没有印章，不，怎么会这样？第3个，哎，至少 ，no 啊。第4个，给个机会吧 ，no， 都没有，剩2个了，我拜托你们了，至少让我抽奖给观众吧。Nope， 没有。第6个，
最后希望了，各位。Nope。都没有，完全没有。6抽，没有，怎么办？再打2抽喽。上。没有啦，各位，开玩笑的，没有要再加码了。今天没有抽奖的 feel， 就千万不要再拼了，不然你只会洗头啊。但是我自己就从我的仓库里面找了这只是艾莲叶卡晋级的巨人，算是新的公仔。那我们就是抽给观众，只要在下面留言，我今天打了几抽，那我们就可以来抽这只。好久没有指定关键字了，就看大家有没有认真看呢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留言关键字，就可以留言几抽，我就可以就抽这只。然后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大家新年快乐！咱们下部片，拜拜。咱们下部片见，拜拜。